耶利米书第一章第十节，看啊，我今日立你在列邦列国之上，我要施行拔出拆毁，毁坏倾覆，又要建立栽植。好啦，我哋继续去讲关于这个可以话打底啊，即系喺信仰上嘅打底。即系原来神女呼召我哋去出口之前咧，其实有一啲嘅底子咧。是我们要去打的，如果我们不打这个底子的话，不单止我们可以说功败垂成，而很明显就甚至是咒诅多于祝福的。为什么呢？这个就是为什么在历代历史里面有很多人是为神出口，但是他出口的时候不理他讲道的时候讲得多好，但他私生活差呢，他始终都是会怎样短命啦，被疾病缠身啦，被世务缠身啦，让他没有机会去侍奉。所以譬如好像在我听信息当中，其实最出名的其中一个是在一个英国的释经家，他讲到被誉为英国是仅次于 Dead Prince 一个最厉害的释经家，但三十几岁就已经喉咙癌死了。当然我不知道他因为什么病的病理的缘故或者生活习惯的缘故，但问题是一个侍奉者这么早死其实是有理由的。很多时候是我们的生命祝福的饼，我们自己限制了神能够赐予给我们长寿，又或者甚至我们自己再存在下去的时候，其实我们会带来的破坏力在神永恒计划当中是大过祝福，所以神就一定要挪开我们的。所以今次我会尝试跟大家分享关于灵修的另一个层次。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现在知道了，经过我们上个礼拜我们几日当中讲到关于灵修，原来其实我们用灵修去防止，不是防止我们灵修的时候我们的血气，不是我们灵修的时候我们想犯罪，不是灵修的时候我们想闯粗口，不是灵修的时候我们会暴烈，不是灵修的时候我们不尊重神的话嘛，是我们日常生活的嘛。所以灵修本身属灵的操练是帮助我们怎样度过这一生，多过是度过灵修的十五分钟半个钟，即或者有些人我灵修是一个钟每日，我理得你几长，但如果你的灵修不能够帮你度过日常生活整个信仰当中能够对得住神，或者甚至到阶段神用你去侍奉的话，或者去建立他的天国的时代使命的话，那有什么用啊？那个灵修。但是问题很多人将灵修用在自私那里呢，其实呢我都见过很多呢即是懒清高，但是日常生活当中败坏到一塌糊涂的这些人呢，哦，以灵修为由就跌倒了，傻傻地的，他要找一间不是跟从神的计划的教会，他要找一间没那么多这些变动的教会，他要找一间直成可以使到他好像退休生活一样，他越灵修就越想过一个属灵退休生活一样，那你会看到错误的。即是换句话讲，灵修是应该的，你利用灵修所锻炼当中你的自律啦，你的记忆勾啦，去帮助你杜绝咗，我讲是杜绝咗在日常生活当中所讲错的字眼或者消极的说话。因为为什么呢？你记住啊，杜绝你消极的说话只是第一步啫，要杜绝你消极的思想先至尽心，所以一啲连把口都收唔到嘅，咁你明白吗？他能够有神迹奇事有祝福都是真的沾教会的光，跟他自己的信心一点关系都没有。但问题是他见神的时候就赤身露体这样搞法，明白吗？所以原来我们用灵修的这种情操，就是称为第一个 level 的灵修的情操，去帮我们去改我们的坏习惯，用的错误的字眼，而甚至我们尽心是可以改变错误的思想，而这个是日常的。当你面对困难当中，灵修那种的火候就更加来了，有人激怒你，撒旦带点问题来了，你解决问题当中你会不会是即直成气冲冲啊，绊倒人多过建立人啊，得宅手段啊，那你灵修来有什么用呢？即灵修完之后呢，你做生意都是跟外邦人一模一样，你做推销员你是跟外邦人一模一样，满口讲大话，你做任何一个行业当中呢，你贪钱仲贪过外邦人，是咪？嗱，冇错，我知道你识安一个名字话，我为主嘅缘故，但系问题你知唔知道我见亲喺咁多年当中咧，好多人都搬呢个招牌出嚟嘅话咧，搬得几年咧，佢自己都分唔到咧，究竟系为自己肉体定系为主 ？OK， 呢个讲系个事实啊，你知唔知啊？
灵修就是爱来这用。灵修如果不能够带领你在日常生活当中过一生啊，你行事人对得起这个福音呢，那 是有什么用呢？那灵修只不过是一个自欺欺人，如我所讲是一个减压，就好像等于人走去参加瑜伽班一样，去练瑜伽为了减低他的生活的压力一样。那有什么用呢？是吧？但是问题这个只是开始的，弟兄姊妹。当你能够去承接神所给这一类的呼召呢，就是叫你甚至哇做拆位啊，但是相对又去建立啊的时候呢，你起码做到灵修所带来的功效第二步。但当然呢，起码在我有生之年呢，好少人呢见到啊，是他是将灵修呢带进入第二步，甚至呢好多人甚至不知道啊，人世间是有这种第二步的存在。而所以变咗，即是在我所见好多人他们的祝福的饼是非常之有限的。即是他们在人生当中呢，是其实可以绝对没有我这样经历这么多奇迹的。他们经历的奇迹呢，都是一定要黐住了呢，你看到一些人黐住的奇迹呢，就一定要黐住教会啦，黐住一些的聚会呢，他才见到奇迹的。但是神呢，平时就弃住晒这些人的。为什么、因为他在教会当中有帮手啊，他还要可以即利用他可能做下犹大啦，利用他可能可以做下肥田鸟啦，或者甚至是成为反面教育啦。咁所以神都仍然在这些人身上有神迹有歧视。但人在他人生私生活当中呢，神迹其实是完全弃住他的。OK， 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现象呢？其实呢是来自他们不知道在灵修呢，当我们灵修到可以说非常之尽心式地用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呢，你进到去第二步。第二步是什么呢？第一步总括来讲就是说 keep 住你用祷告的态度去过你日常生活。OK， 即是第一步里面我不理你日常每日祷告三个钟，每日都祷告四个钟。但是问题另外那二十一个钟呢，你带着什么态度去度过你的人生呢？那个才是最重要的。OK， 灵修那个不计数的，你估是佛教啊，即是你数几多粒佛珠咁样一路数，数多几多下咁样，然后呢你就带住呢数佛珠嘅 number 去上天堂。如果咁神要搵个 counter 嘅话，佢自己做过都得啦，使乜搵你去数佛珠啊？明唔明啊？好多人对灵修就是直成是完全忘记咗神摆俾佢哋呢个人生嘅真正嘅价值同埋意义。所以第一点，第一个灵修 level 呢，我称为就系你灵修系导致你有一个嘅祷告态度去面对你嘅日常生活、人生甚至冲击。但是第二个 level 就是什么呢？就是不单止你自己带住这个祷告的态度，你保护身边的人都会带住这个的祷告的态度。耶利米书第一章第十节，看我今日立你在列邦列国之上，我要施行拔出拆毁毁坏倾覆，又要建立栽植。献感恩祷告，我将心意尽诉，常献上常全敬拜，每天求神引导，盼为神作善功，我心倾出美好，怀中箭那管困难，永不有疑惑去到，心决定靠着耶稣往永生路途，凭着信心前往，踏过巨浪波涛，心自然每日行切祷告，愿能前方我一生精彩美好，被神引领，便靠着我主应许显宏图。